欢迎收看球葵 TV， 大家好，我是球葵。今天我们来到之前拍摄的绿油精广告的场地。有时候啊，我们在练球或者是打球的时候，常常球会掉球嘛。但如果我们掉球的时候呢，要去捡球，我就觉得一般捡球可能不够帅，而且你还弯下腰来，其实蛮辛苦的。那今天这样好了，我来教大家五招球葵版本的花式捡球法 ，OK 吗？来吧，开始捡球喽！而且多多一，将我们的前脚掌踩在球的三分之一的位置，踩住之后呢，将你的球往后拉，顺势的让你的球滚动到你的鞋面上。分解动作二，我们的前脚掌往下踏到地板的时候，顺势的勾起来，把你的脚尖勾起来，所以是踏就勾，它的速度是同步进行的，一碰到马上勾起来。往下碰到勾起来，关键就是在于你的前脚掌一碰到地板马上勾，这是最大关键，顺势的勾起来。最后是我们的第一招捡球方法，动作一，首先呢，将你的身体、你的步伐踩成一个弓箭步。那我是要用我的右脚去做拉球动作，所以右脚在后。然后呢，将你的后脚维持这样的动作，把你的脚尖以及你的脚踝上端都去牢牢的扣住球，维持这个动作。然后呢，施力点全都在这个两侧的地方。这是我们分解动作一，维持这个动作。分解动作二，维持这动作之后啊，我们用我们的前脚掌做一个往后蹬出去的动作，那球会自然的反作用力弹起来，所以是维持这动作，脚尖跟脚踝的上端这一块完全的扣住你的球。二的时候做个蹬往后拉，蹬下去往后拉，所以球都会自己的弹起来。那你维持好这动作的时候啊，如果你想要让你的球可以拉得更高，等于是说你在蹬的时候往后拉的幅度可以大一点。它会伴随着你的启动的这只脚，然后影响到它的高度，就像这样子，压好蹬出去，它球就会拉起来。这是我们第二招。动作一，首先我们将我们的手放在这个位置，顺势往前将球滚动的时候呢，去做一个握的动作，这样子滚握一下。那记得啊，我们这动作啊，有时候一开始练习的时候，你不晓得它的距离以及空间位置，容易去做戳到地板的动作，来造成一些不必要的伤害。所以呢，我们的目标一样是看到球的三等份，止步的地方。压到最后尾端往前滚动球的时候，做一个握的动作。分解动作二啊，当我们往前滚动做握的同时，你要如何将球弹起来呢？这时候我们要施力给它，加点速度感，就像这样子，往前滚动握。分解动作三啊，我们要将球啊顺势拉到你身体的内侧，就是回到你肩膀位置的时候呢，挤压之后呢，记得我们的手啊一挤压往你的肩膀收回来，像这样子。滚挤压拉回来，滚挤压拉回来，它就会顺势的拉回来。这是我们的第三招。
作一，先将球靠在你的脚踝内侧，稍微的去夹住它，然后呢，把你的右脚沿着 C 点从你的球到你的左脚做个拉起来的动作，把你的球拉好之后呢，拉起来，然后右脚往左脚前端放下来，拉起来往前跨。这是我分解动作一，分解动作二。这时候我们身体维持一个像这样的脚步，踩下来，左脚后脚跟抬起。那我们主要是用我们的脚跟的这一块位置拉起来换脚踢，拉起来换脚踢。这是我们第四招。分解动作一啊，我们要先学会一个换脚步吧。我再看一次哦，一右脚跨出去，二换脚动作，一换脚把你右脚踩在球的正上方，这是分解动作一。分解动作二，在我们啊做完换脚的时候啊，这时候我们要用脚底用力的将球往下踩下去，踩下去的同时，瞬间去让你的鞋底有一个刹车的声音，将完全刹住它，刹住它，将你的球换脚踩完之后呢，顺势的往下踩，这个刹车的动作。一，换脚踩好，刹车，这样球啊，自然的就会弹起来。那如果你要让球弹到你想要接到球的高度的话，我就必须把刚刚换脚动作直接衔接在上面。一换脚踩刹车接，这是我们最后一招。OK。以上动作大家学会了吗？如果没有听懂没关系，欢迎私讯给我，我想办法帮你解决你的问题。那如果你有更好的、更帅的捡球花式动作的话，欢迎跟我交流一下，一起变强吧。对，我频道需要大家支持、订阅以及追踪我的 IG， 差不多这样喽。球鬼 TV， 我们下次见。播说话 ，AB Day， 看这件曼巴帅吧？酷！现在终于疫情降到二级。那双北的球框也开始做开放了，今天就有大哥们开始在拆篮筐上面的封条，走喽，打球喽，拜。